山区的前任二十舅到了，二十舅到了，师傅，你瞧瞧，多可怜的，多可怜的，多可怜的！师傅，只因我随父母荒山扫墓，不料路遇强徒，要争我为妻，我誓死不从。 孤儿将我绑在此处，眼看命尽，望师傅发发慈悲吧。师傅是多可怜呐！你看，快把他解下来！大师兄，大师兄回来了！八戒，猴哥，妖怪！猴哥，你好端端的，你干嘛摔我一跤啊？师傅，你瞧，悟空。啊， 这是个良家女子，不幸遇难，为师的叫八戒救她一救。师傅叫我救的。哎，师傅，这荒山野岭哪有什么良家女子？悟空，师傅，你又发慈悲，你还记得红孩儿吗？啊？嗯？哎呦，悟空，我看她不像妖怪。妖怪都会变化，你可还记得白骨精？啊？ 师傅，救救我！救救我，师傅！师傅，大师兄惯会降妖，不会弄错。那让我打死他！八戒，人妖尚难断定，岂可伤他性命？ 师傅，咱们赶路吧！啊！对对，咱们师傅，好吧。哎，走走走走走，快走！先走吧，走走走。师傅，救救我呀！哼，哎，师傅，师傅，你是不是还惦记着那个女菩萨呢？别胡言！哎，哪儿去？ 哎呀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为师怎能见死不救？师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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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师傅救命之恩。阿弥陀佛。悟空，悟空，把他送回家去吧。 好一座西方庙宇！啊，嘿嘿，五八戒，你看，哎，走，走走走，师傅您看。 高僧远道而来，失迎失迎。贫僧棘手了。贫僧乃东土大唐唐王驾下，差往西天拜佛求经去的，途经宝刹借宿一晚。原来是大唐高僧理当留宿，请，请，请。啊， 谁？谁呀？哦，师傅，师傅，你怎么了啊？
我忽然感觉头晕目眩，哦，只怕是受了风寒。哦，师傅，那就上床休息吧。哦，嗯，走，这边，嗯，来，师傅，躺下。 悟空，嗯，为师感到口干舌燥。师傅，我去取水来啊。师傅，老朱夜里睡得迟，也不知道您病了。现在好点了吗？啊，好些了。哎呀，好些。瞧您这一头汗呢。哎呀，师傅。师傅 师傅，你怎么了啊？这是浑身乏力，浑身酸痛。哎，师傅，别着急，再仔细歇息一天，明早再上路。啊！师傅，来来来，师傅，来，悟空，是谁在啼哭啊？ 带徒儿打探一下，八戒、沙僧好生照看师傅。哎，你快点回来啊！你快点回来啊！师傅，师傅，你们这些和尚清早起来为何在此啼哭啊？为何呀？啊！师傅，请看。师傅，师傅，啊！ 小长老，小长老，哟，好一个俊俏的和尚，小长老。 怎么，你还叹什么气呀？我叹你命不好啊！哎呀，你还会相面呢？令慧燕儿，我想你是被公婆赶出来的吧？哎呦，你算相对了。正因为公婆虐待，我才深意逃之故差。不想，竟与你有缘。哎 我是出家人，命小福薄，怎配得上你花容月貌呢？哎呀，我就是喜欢你这出家人嘛！过来，过来，好吧，过来。 静，哎，师傅，我腹中有些饥饿。师傅，我去给你取些吃的来。二兄，二师兄，我出去一下，你好生保护师傅啊。你。
你快点回来啊！哎，师傅，八戒，也不知悟空怎么样了。嗨，大师兄一会儿就回来，没事儿。求菩萨保佑，悟空早日扫除妖孽。哎，门怎么开了？哎，怎么回事啊？真是，这窗户怎么又开了？师傅！师傅！猴哥，八戒，是你啊、师傅呢？那不在那儿呢吗？师傅不见了！刚才还在那儿，怎么一会儿功夫就没了呢？你上去了？师傅，师傅，师傅不见了！啊！你干什么去了？我给师傅找吃的去了。中了那女妖怪调虎离山之计了。对，都怪你，看着师傅不好好看着，非得擒什么妖。妖怪没擒着，师傅也给弄丢了，还怪我呢。你个呆子，还搞胡说！哎，道士兄，看他，猴哥，看他！哎呀，猴哥，哎，道士兄，别打了！大师兄，你瞧他，这单丝不成线，孤掌难鸣啊！再说你这降妖，我们还是帮手呢。二师兄，哎，是吗？打虎还得要个新兄弟呢。猴哥啊，你先记着，这打，去。我也好，我们一起去找师傅啊！你们都要用力啊！猴哥，这事儿就包在我老朱身上了，